哎呀，今年确实不一样了，红了现在。以前节目都是我 Q 嘉宾，今年都2个嘉宾 Q 我了，流量尽是我自己。啊，这是进半决赛很不容易，想跟大家讲点心里话，聊点我自己想讲的话题。我爱吃饭，绝对不开玩笑。我从小就想成为一个美食家。我小时候的偶像是哆啦 A 梦，我觉得他是最热爱美食、最纯粹的，因为他不用吃饭，但他天天吃饭。我关心的就只有吃饭而已，所以说实话，现在生活没有什么动力，我的能力已经完全覆盖我的欲望了。我现在每个月轻轻松松月入20万，大卡，毫无压力。我对生活要求真的很低，真的每天只要能吃2碗猪脚饭，我就很开心了。2碗都不让吃，好歹是个明星啊！所以现在有时候真的就是压力太大了，我就真的很想逃离北上广，我想去龙江，猪脚饭的故乡，定居下来。从那天起，只关心猪脚和酸菜。面朝大碗，春暖花开。我真的太喜欢龙江了，我太喜欢龙江了。我最讨厌的就是那些黑龙江的人。不是说于香雨哈，这个梗确实非常幽默。圈节目结束之后。说实话，我以为以我这个表现和我这个条件，我关于美食的节目我应该接到手软。每天一出门，陈小青就抱着我的大腿，跟我说：“小刘别走啊，舌尖上的中国没你不行啊。”我说：“不行啊，小青，霆锋那边还等着我去风味人间呢。”这时候黄磊走了过来，都别跟我抢。没有游人城，我将不再向往生活。一个都没有发生，一个节目广告都没有接到，甚至前2天有一个快餐品牌，他点名要一个脱口秀演员，我觉得该轮到我了，我相当权威。你们知道我这辈子吃了多少汉堡吗？谁能跟我比？也就毛豆可以一战。结果最后我俩双双落选。品牌方他选择了一位帅哥，他选了张俊。我认为甚至不是帅哥，那是。张俊，他懂汉堡吗？他知道巨无霸跟不速之霸的区别吗？他知道吮指原味鸡有几种吗？他知道什么是布里欧修面包坯吗？这是什么？你们知道吗？巨无霸是3个面包片加2个肉饼有蔬菜，不速之霸是2个面包片、2个肉饼、2个香肠没有蔬菜。吮指原味鸡有5种，最好吃的是鸡三角。布里欧修面包坯的特点是黄油含量超50%，口感绵密细腻，味道香甜醇厚。这些事儿张俊他知道吗？你们也别怪我情绪激动，他触碰到我的逆鳞了。而且咱们换位思考一下，如果有一天张俊，他打开他的蛋白粉，发现是我代言的，你看他多么崩溃。哎，可是最后品牌方还是给了我解释，他说没有选我的原因是因为他们是一个快餐品牌，他们不能找胖子，可能是我学历低吧。我听不懂，这有什么关系吗？但我还是不敢提他们的品牌，因为确实太大了，我也怕收律师函什么的。
我只能告诉你们，现在每次路过他们的门口，我都感觉我才是那个真正的小丑。我真的很难过。我们胖子门窗，一家都是卖门的。这个节目真的值得我付出这么多吗？以后进不了卖门的门了，挺难过。好像很久没有在那种美食广告中看到一个小胖子了。现在什么广告都是那些帅哥美女，他们看起来就不爱吃饭。在2025年，3年6班的李子明同学，喝不到他妈妈给的牛奶了，他妈让他减肥，喝点无糖可乐。其实细心的朋友能发现，这里特别值得去插入一个商务，但他也没有选我。冠军！但没事儿，我相信只要我长得好，观众朋友们会选我。我感觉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大家对这种吃饭的爱就没那么纯粹了。我感觉好像是从热量可以被精准的计算开始，大家都太在乎、太谨慎，有点魔怔了。你们有没有跟这种人吃过饭？就是他跟他吃饭，他就要计算每一口的热量，每一个口。吃个饭那里30大卡、50大卡、40大卡，吃个饭我以为上国道了，全是大卡。我家人就跟朋友吃饭，他更过分，他还没有吃就在那算热量，因为他做数学题让他算来算去，算得我都崩溃。我说哥哥你别算了，这是烧烤，这不是高考，别算了，这道题就跟我做，姐，再来10串。我在这里说啊，吃肉不吃蒜，香味少一半。他说，哎，蒜是碳水，蒜也有热量，让我来算算蒜的热量。吃一晚上就吃2根花菜。我说你爱咋算咋算吧，一会儿 AA。网上有人说，他说人生就是每天整个2000卡的热量去维持身体机能。其实我不同意。我觉得数字是冷冰冰的，哪怕是在形容热量，在我心里吃饭是个很浪漫的事儿。有一次我心情很差，我突然特别想吃那个顺德鱼生，我立马坐飞机去了广州，坐高铁到顺德，出了高铁站打车去店里面。没一会儿鱼生上来了，但不能吃，得拌上新鲜的葱丝、姜丝、芋头丝，撒上花生跟芝麻，挤上几滴柠檬汁，再浇上一圈花生油。一口下去，鱼肉的鲜甜，蔬菜的清爽，花生跟芝麻的香，柠檬汁的酸，混合着油脂的香气在口腔中迸发出来。那一刻，我感觉自己所有的不快跟疲惫都被扫掉了。也那一刻，我明白，我在我以后的人生里面，我不应该注意那些琐碎的痛苦，我唯一要做的就是吃好每一顿饭。想到这里，我对着面前说了一句：“余生。”请多指教。大家好，我是梁成。Hello， 大家好，我是程潇。其实我一直都非常爱看我们节目。那作为一个前女团成员，我感觉脱口秀跟男团女团一样，更新换代的太快了，每年都有一波新人冒出来。在这个舞台上啊，付航已经老了，房主任正年轻啊。其实我出道也时间非常长了，9年了，马上10年了，但我也才27岁啊。谢谢。我15岁就去海外当练习生了啊，练习生生活挺辛苦的，但我很要强。给家里打电话的时候呢，都是报喜不报忧，因为旁边还有人盯着。
我不知道他是会中文还是只会思密达。打电话只说场面话，都不敢讲太私密的。这也就是当年要放到现在，我妈每周接到一通境外来电，电话那头我跟她说我过得挺好的，不说了，我旁边有人，我妈都得怀疑，不是要成团吗？怎么成团伙了？那有段时间呢，我也是会有情绪不太好的时候，我也不敢跟我妈妈说，结果我老板杜华姐就告诉我妈了。所以我现在就把杜华姐的微信备注改成了杜比音响。从此之后，我妈妈了解我的方式就是问小杜小杜，成效最近怎么样啊？我听说其实很多喜剧演员也有就是很多情绪上的困扰，内心也是非常敏感脆弱的，但我很羡慕你们，因为我有情绪都不敢直接表达，你们敢直接上台告诉全世界啊。后来我也意识到了，告诉杜华姐就是告诉全世界。但确实有些事情让我妈妈知道了，她只会更担心。我记得有一次我左腿骨折了，然后我坐着轮椅去面试的中餐厅，他们都说你这样还去啥中餐厅啊？你该去的是中医院。然后都劝我，你就剩一条好腿了，现在得好好休息。我说剩一条好腿了，我才要努力搞事业，万一要是站起来了，谁见了不得说独立女性？以前我们都是10几岁就去当练习生，然后要出道。那会儿对女团的要求就是青春靓丽，要年轻。总有人制造焦虑，说年龄到了就没有人想看你了。结果发现现在最火的女团是浪姐。我还是练早了。大家说爱豆不能早恋，原来是这个意思啊。那出道之后呢，很多人会对你的外貌指指点点。我记得那个时候很多人说我胖，然后我就减肥，好不容易瘦下来了，别人又说啊，以前那种身材多好啊。我心想，娱乐行业班味儿怎么也这么重啊，喜欢让人改回第一版。从那之后我就意识到了，我永远不能满足所有人的需求，我不应该身材焦虑，也没有必要因为别人的评价就少吃点管住嘴，该管住嘴的人是他们。哪怕我有段时间疯狂健身锻炼，维持最好的状态，还是会有很多营销号出来黑我。我感觉他们看我都是戴着墨镜看的。但是现在我看开了，我去户外运动也不涂防晒了，先学会自己黑自己。我的团队说晒黑了怎么办呀？我说没关系，也会有营销号把我从黑的说成白的。我觉得舞台上演员就应该是多种多样的，不是只有唯一解。像脱口秀演员就是高矮胖瘦都可以，这里审美是多元的。你看刘仁成多元啊！最后希望各位演员比赛都加油，能走到半决赛肯定都是很厉害的脱口秀练习生了。赢了当然是好事，输了也没关系，毕竟比赛也不是唯一的解。谢谢大家，我是程潇。谢谢潇潇的精彩表演。我和潇潇认识也好几年了，没有想到有一天我站在这儿看他在台上讲脱口秀。刚刚还在打招呼，希望没有那样一天他看到我唱跳，好吧？欢迎潇潇，欢迎，再次欢迎。吨吨吨，快乐正上头。感谢一口春福茶香倍儿足的统一春福无糖茶独家冠名播出。同时也欢迎一直陪伴我们的气氛组组长，欢迎天真姐，欢迎大林，热烈的掌声欢迎这一赛段加入我们的胡彦斌老师。
胡老师也是节目的老朋友、忠实观众了，是不是？是一直看这个节目啊，从上一季看到现在，哦，非常的喜欢。今天这个半决赛赛段有期待的不？有期待特别喜欢的那种 pick 的选手吗？哇，我觉得今天能够走到这个阶段都是非常令人期待的。在这个点位上说出自己的喜好的话，我怕影响观众们的投票。啊，但是呢，我内心一定是有自己 pick 的，也带来了一些期许。然后我刚刚看到这个潇潇在讲的时候，哇，上面的人真的是跟我在开演唱会之前一样啊，在那背稿呢。哇，我觉得特别的期待啊！今天大家每一个人的表演。今年对胡彦斌老师来说也是一个特殊的年份，就是因为跟那个陶喆老师合唱那个我要。总是让人哭，10周年的大喜日子。那我觉得气氛组嘛，咱们能不能就带气氛，给这些紧张的朋友加油也？哦，那个陶喆老师经常说胡彦斌你让我哭，但是呢，我今天来到这个台上，我就是看看谁让我笑。好不好？还是你然后呢，如果哪一个人呢最好笑，我就送他我演唱会的门票。然后呢，包括今天笑最大声的观众，我也一样送。再来一个重磅炸弹，鸡酒我全包。鸡酒全包。谢谢胡老板。哎呀，那问题是怎么选出笑声最大的人呢？上分贝移。我的眼睛虽小，但是都在我眼里。请大家完全投入了，大声的笑好吗？谢谢胡老师给大家嘱咐的这2句，确实啊，这个刚刚开场前也跟大家介绍了，我们走到了半决赛的赛段，而这一场是总决赛冲刺赛。我们之前总分排名前6的朋友，以及在之前赛段里一直都持有复活金牌没有使用的朋友们，一共8位将参加这一场决赛前的较量。同时，今年我们涌现出了非常多优秀的演员，也是希望给更多的演员机会和动力。所以今年总决赛是历史上名额最多的一次，我们有12个名额，我们也比去年减少了1个赛段，也是为了减轻一些大家的创作上的压力，为各位呈现出更高质量的作品。我们今天要上场的朋友都已经在2楼就座了，我们再给他们一些掌声，好不好？加油啊！今天的8位。分数排名前4的演员将直接晋级总决赛，而其他的演员将暂时待定，和我们下一场的结果一起用大排名决定最终的晋级结果。那此刻我们先请我们今天的开场演员可以去准备你的表演了，加油！加油加油！那我们今天现场呢仍然是200位观众，加上我们4位气氛组组长，满分依然是204票。既然是总决赛的冲刺赛了，我们有一个大实话观战间也要限时返场了，咱们连线一下阎鹤祥老师。哎，他的身边也是要参加我们下一场比赛的各位朋友们。那刘洋讲2句来。Hello， 大家好，我是刘洋，然后希望大家不要紧张，虽然最紧张的是我们这屋的，然后也希望大家为一会儿上场的选手多多的鼓掌，然后多多的笑，这样非常能消除他们的紧张。加油加油！咱们就开始今天的演出。开场不容易，我们都给他加过油了，但仍然希望大家给他最热情的掌声，最高的能量，好不好？他也是一直在舞台上给我们最十足的能量，经常在生活中就路见不平一声吼。我们有请茁壮女孩嘻哈。谢谢，哎呀，节目都看了吗？好不好看？我也觉得节目非常好看啊，真的看得我激情澎湃的。那节目播出之后，我的生活也发生很多变化，就是收到了非常多的私信，我都有看，因为在座的应该有给我发过的吧？有。有一些很多啊，有很爱我的，表达了一些对我的喜欢，我非常开心。但看到一些也不好看的，有骂我的。我一天在家里，我就坐在沙发上，我就读私信。哎，其中有一条我就读得
非常大声，我就在那读，我说嘻哈，你没有教养，你说话声音太大。我都还没有任何反应，我爸从书房冲出来，谁说你声音大？我都吓一跳，我爸说你没有话筒，我都听不见。我在那个沙发上套着，我说，我突然觉得这个私信真的说的还是挺有道理的，真的。既然都聊到这儿了嘛，那今天就来聊一聊我的爸爸啊，我的爸爸是一位人民教师啊，很多人听到这个职业就会很惊叹，但是大家真的不要惊叹，就怎么说，我有多不像空姐，他就有多不像老师。那记忆非常深刻的是，有一次小时候小学我在被同学欺负，剪我的头发，我就还手嘛，我们两个人就互殴起来，结果就请家长了。对方家长一来，来势汹汹的直接问我爸：“你怎么教育的？”我爸说：“谁让你孩子剪我女儿的头发？”对方家长直接说：“剪你女儿头发，她又不痛。”我爸在说：“谁说不痛？她头发都死了，你看不见吗？”然后过来看了我一眼，抓着我剩下的发，你看，还有些没死透的还在哭。对方家长都惊呆了，没有想到我爸会共情头发，然后转过来回过神来，突然对他说了一句：“听说你还是老师，你怎么教育的他？”我爸的哭声戛然而止。当时他就叹了一口气，走出门外。过了一会儿，他就进来了，抬手看了一眼手表，对那个家长说：“哈哈，5点半了，老子下班了。”现在，老子只是一个父亲。哎，真的很酷，对吧？当时对方家长说：“你燃什么？”我爸说：“我现在就把你儿子头发剃了，反正他也不会痛。”对方家长拖着小孩就跑了。我当时站在那觉得我爸好帅，我说我爸上班是李老师，下班是理发师。而且那一次事情过了之后嘛，我就一直很想感谢他，就总想为他做点什么。就有一次放学回家了，我就乖乖在家把他的拖鞋摆好等他回家，但家里的小狗老是跑过去把鞋弄乱嘛，我实在没有办法，摆了好多次没有耐心了，最后就用502把他拖鞋粘好固定。爸爸回家一开门，看到门口摆着整整齐齐的拖鞋，热泪盈眶。穿上去的那一刻，欣慰的笑了。迈出去的第一步，门牙断了。他艰难的爬起来，开始张着血盆大口开始追我，特别像个密室的 NPC， 你知道吗？我俩隔着茶几在那周旋，眼看我马上就要被爸爸抓住了，我爷爷突然从房间里出来，对我张开双臂说：“过来，不要怕。”我一下扑进爷爷的怀里，那一瞬间安全感爆棚。1秒钟之后，我爷爷把我转了一个方向，对我爸说：“快点，抓住了，来！”但真的，尽管我那么调皮啊，我爸爸和我妈妈其实一直很支持我做我喜欢的事情。当年就是一意孤行的去当空姐，他们也很支持，也很开心。然后有一次他们去旅游的时候，就偷偷买了我飞的那一班航班，没有跟我说。我当时在飞机上看到我爸爸那一刻，我都吓到了。我爸给我眨了一下眼睛。我不敢说话，那个时候我刚飞，我太小了，我就回到工作间。起飞之后，他就找我要了一杯橙汁儿，我送到他手里，转身还没有走2步，突然就听到我爸用巨大的声音在客舱朗诵。他喝了一口，他说：“啊，好甜呐！”天哪，这个公司的橙汁太好喝了！这个空姐妹妹服务太好了，我以后只坐这个公司的飞机。当时周围旅客都盯着我爸爸，以为橙汁的供应商来了。早知道他这么能广播，我就该给他统一春福备茶。啊！我爸一拿着就啊，这个牌子的茶太好喝了，3重焙火，口口生香。我以后只喝这个牌子的无糖茶。哎呀，没有想到我爸居然可以接商务了，真的。但记得这个就是小学的时候啊，但我这个性格，当时我们班上有个老师就会特别的针对我。
他觉得女孩不应该这个性格，然后课堂上无论谁讲话，他都会认为是我，也不听我解释，直接让我滚到外面去站。我就特别不喜欢他。有一次他考试，我就故意交白卷，我想气死他。我也不知道我当时哪里来的自信啊，可能我爸的比他先气死。老师让我把卷子带回家给我爸签字，我不敢，我就拿回家模仿我爸签字，最后还是被发现了。我爸爸过来直接把卷子拍在桌上说滚过来，我当时就跪下了。我一边跪一边滚，就前滚翻。我边滚边承认我的所有错误。我说爸爸，我知道错了，我再也不气老师，再也不跪交白卷，再也不骗人了。我这么翻滚到他面前的时候，我就觉得我已经把所有的错误都主动承认完了。我爸低头看着我说：“你刚刚说的那些，我都能理解你，我不怪你，因为是你的老师针对你，你委屈，我都理解你。”我当时抬头盯着他，那么理解我，为什么让我滚呢？我不理解。我爸说：“呵呵，不理解是吧？我叫什么？”我当时抬头看了一眼我面前这个男人，我觉得又熟悉又陌生。我说你叫什么？他说站起来，把我的名字大声读出来。我说李学军，木子李，学习的学，军人的军。我爸说来过来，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看写的什么字。我一过去，卷子上洋洋洒洒3个大字：李学车。我爸说：“我学车，我学什么车？你把我那个军子上面的土宝盖给我掀到哪去了？学敞篷车。”啊！怪不得我到你学校去，你们老师都喊我居哥。滚进去，把我的名字抄100遍。我当时就很不服嘛，抄的时候在100个学军里面藏了3个学车。后来那天加起来，我一共抄了400遍。前段时间朋友去我家啊，就跟我爸爸聊天嘛，就开始聊，就说叔叔，其实你不知道，其实我们一直都很羡慕嘻哈有您这样一个这么有趣又好的爸爸。我爸当时在旁边挺不好意思说，哪里好了？这不是一个爸爸正常该有的样子吗？我朋友听完，当时在旁边就说，嗓门确实挺大的。其实这次来之前，我压力也蛮大嘛，因为看了那么多不好的评论，加上又是半决赛。然后爸爸走之前跟我说：“你好好讲，不要去管那些不好的评论，有我和妈妈，你什么都不要怕。”我当时转过去盯着我爸爸，我说：“爸爸，原来你可以小声讲话。”我爸当时说：“当然啦，因为最好的脾气要留给你和妈妈。”谢谢爸爸，谢谢大家，我是嘻哈。谢谢嘻哈的表演，喜欢嘻哈表演的观众朋友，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倒计时最后3秒钟，请锁票。再次谢谢嘻哈，谢谢。哎呀，真的，这个听完这一篇就知道嘻哈之前那些性格、那些状态都是怎么来的了哈。我听说这个读稿会的时候，给这个我们的编剧演员都弄崩溃了，说怎么脱口秀行业有这么好的原生家庭。潇潇也是看的这个一直在鼓掌，一直在笑，是不是？我记得你也是第一个拍的。对，就是非常非常就是能感受到嘻哈的能量，然后我就是看完他，很想跟他做朋友的感觉。好啊，好啊，好啊。对。然后我也有看嘻哈之前的几期节目嘛，然后就是你也就是发了很多这种尖锐的话。对，也不是，但是你发的这些声，就是大家都真的有听到。然后我也有看到很多，就是比如说航空公司或者什么的，也会就是有改善，比如说不穿高跟鞋了什么的。所以我觉得就是谢谢你的勇敢，谢谢。应该特别让人感动，就是家里特别好也能说脱口秀。怎么有那么一点点羡慕呢？没有，我倒还行，每个人从自己的角度出发，看照自己的家里人，也不一定每一个都是十全十美的，但就是这些优点和缺点才造就了现在的我们，所以特别开心。然后我觉得以后还是得让那个伯伯多上那个飞机上多发声去。
咱们现在发声不管用，他上去一说就管用，而且他还是一个细嗅蔷薇的人，在100个学军当中还是发现了3个学车，要不然不能又多写300遍。对。你也不能恨你爷爷吧，因为你爷爷一看表过5点半了，他说老子现在也只是一个父亲。对，真的，我爷爷奶奶爸爸都是老师，然后但他们都不是那种大家印象中的，然后从小也不会用教师子女这4个字，很多就会觉得你老师小孩你应该怎么，他们都没管我，就挺让我自由的那种感觉。非常让人羡慕，特别好。谢谢。其实我觉得今天嘻哈的这一段让我感觉到的是活灵活现的，而且你讲出了大家心目中想要的父亲的样子。为什么你今天可以有这个能力？其实是一路以来我觉得家庭的氛围给予你的这样的一个支持和鼓励，然后以及培养出来的。所以我一直觉得一个好的父亲或者是一个好的长辈，他也要有一种能力，就是让我们敢跟他说真话的能力。我觉得你们的父女关系的这个相处方式，让我觉得非常的羡慕啊！谢谢。谢谢。有一个词叫做本自具足，他就说一个人生来其实你该有的东西自己都有。就是我觉得嘻哈这个人呢，就是一个本自具足的具象化的表现，就是本来你什么都有，我充分的做自己就好。对。就是你看他上舞台，马上跟大家的互动放松，就是你会觉得他好像没有想要赢，他只是在展现自己。就是那种你想赢吗？也想赢，也想开心，想赢啊！嘻哈，我想问问你啊，就是比如说你节目播完之后，是你第一次面对那么锋利的批评吗？对，那么就是非常脏的话，第一次看到。然后我在家里念的时候，爸说：“你别回了，我去回。”我说：“你先把你的昵称改了再回吧。”那你看到那些会让你有不舒服的感受吗？刚开始会有，但是就那么一瞬间，但是我就过了。我觉得这个只是他们片面概念当中的我，他们也不是存在在我生命里的。我觉得他们也对我不重要。对。对，重要的是那些爱我的人和观众朋友们，还有我的父母，还有你们。对，就感觉每次听嘻哈脱口秀，你都会有一种他活得非常新的那种感觉，你会觉得天哪，人原来可以这么活着。这一点可能也比较像我父母，其实我父母都很好，而且其实我觉得他们真的足够爱，可能才会有我这个样子。因为我妈妈现在退休去上老年大学，我爸爸每天都会接送她，然后。对，然后我生下来，其实他们2个也会，因为爸爸妈妈喜欢跳舞，他们小时候去那种舞厅跳舞，然后觉得我太小了，不好把我放在家里，然后就把我一起带过去，但那个时候我非常小，他们让我在门口吧台下面睡觉，然后走的时候跳开心了，忘了把我接回去。第2天你已经全学会了是吗？但是耳朵也确实听不太清了，是吧？我说话声音这么大的。所以嘻哈的原名叫李学武。一辈儿了。这个舞台上听过各种各样爸妈的故事，但是你的故事真的是又温馨又好笑。谢谢。有一个演员，他永远表现最佳，因为他的名字叫嘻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突然想表达，你懂这种感觉吧？开始。说。那个也插上那个猴流感吧，我的天！再次谢谢嘻哈，谢谢，谢谢。那现在对于这场表现你是满意的吗？满意。为什么如此满意？因为我觉得把这个场子开得非常的好，然后我觉得我对这篇稿子也非常喜欢，我很想讲这篇内容，是时候讲这篇内容，然后我觉得观众也挺开心的听的。其实我觉得我想跟大家说一下，我爸爸妈妈真的这么多年，我从他们身上学到一个东西，就是结婚真的不是谈恋爱的终止，而是谈恋爱的开始。哦，给了。加油加油哈！我再加油。其实，在上节目之前，我就跟我爸妈说了，我知道一定会有一些不好的声音，我其实不怕看到或者听到，但是我怕的是我父母听到，他们会比较担心。所以我跟他们讲的是，如果你们看到了，你们就当作没看到，因为只要你们没看到，其实相当于他就没有伤害到你，不要往心里去就可以了。谢谢。非常好的开场表演，也是获得了我们气氛组的4票。
我们都先不公布票数，请嘻哈先到我们的待定区入座。我们等第一个晋级结果产生的时候，再一一为大家揭晓。没有，就是后面下面一位选手是今年，倒数第2小的希望他风格可能跟我有点不一样，大家也就是快速的从我的故事里出来，然后跟他一起进入他的故事，好吗？谢谢。哦，好温暖哦。下一位要出场的是第1年来到咱们这舞台上，年纪也确实非常小，但上来确实也就冲进了上位区，直接冲进了半决赛。是北大学霸，也是在这个舞台上一直在比赛的学霸，掌声有请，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南大。没有，我就不是南大，我是北大。大家好，我叫谢谢。我第一赛段在这个舞台上讲了自己的高中，河北衡水第一中学。节目刚播，高中班主任给我发微信，说删了。他说你这样说你的母校是非常恶劣的。我没弄明白，怎么就母校了？啊？我母校不是北大吗？就这个高中班主任，他虽然也是老师，但他和嘻哈爸爸完全不同。他是嘻哈爸爸的反义词，爸爸哈西。比到半决赛，大家都疯了。你们今天回家路上就会突然脑子里蹦出来，爸爸哈西。但其实我们河北学生从小就会为了考进衡中刻苦努力，可以说是吃得苦中苦，方吃苦中苦中苦。我们从初中管的就很严，甚至会管发型，当时要求男生要剃寸头，长度不超过9毫米。女生运动短发，长度不能过耳。每天一放学，那个场面就是一群猕猴桃混着爱探险的朵拉出来了。我们老师猕猴桃李满天下，还有爱探险的小朵拉。老师说，就是当时如果我们的头发不合格，老师当场拿个理发推子就给剃了。就嘻哈爸爸上班是李老师，下班是理发师。我们老师上班是老师，而且是理发师。他既是 teacher 也是 barber。但其实这是高中3500词里面的。整个过程，我们年级主任会在旁边监督，发型总监。老师说这是为了提升学习成绩，我没明白。哦，9毫米就能上北大，1厘米就上不了。头发失之毫厘，成绩差之千里。我看这教室墙上挂着那个牛顿的画像。顶多是个中专。剃头不重要，重要的是服从命令。老师让你剃头剃就完了，老师让你学习学就完了，老师让你考衡中考不上就完了。我当时很努力地考进了衡中，然后发现每个教室会安装很多高清摄像头，实时监控我们。就当时老师开班会还在说呢，勇敢做自己，生活没那么多观众。就他们那个监控强度，可能是没什么观众，全是私生饭。在衡中那几年都跟明星共情了，特别希望老师们关注我的作品，远离我的生活。那些摄像头高清到什么程度？那天我们班长在本上写了一句"垃圾学校"，全校通报批评。后来查出来了，他写的是"创造无垃圾学校"，橡皮挡住了几个字儿，我写的是"垃圾学校"。
当时是寄宿制的，所以我们学校要求我们每天把被子叠成豆腐块儿。我不会，我之前在家都不叠被子，我那个被子可以说是豆腐脑。而且我们当时也没有时间每天叠被子，就会准备2床被子，一个盖，一个叠成豆腐块儿，放在那儿应付检查，叫样被。样被，不样盖。但是其实老师检查的时候也能发现是样被，他们不管，因为这样也算通过了测试。就在老师眼里，我这个被子哪怕是样被，糊弄糊弄也就过去了，糊弄糊弄呢，我这辈子也就过去了。我有时候都感觉没必要找个借口啊，剃头发、叠被子怪麻烦的，干脆老师直接推门进来问我们，服不服？我们说服了服了，那效果是一样的。我从小在这种环境中长大，很听话，我没去过网吧，只上过微机课。小时候朋友叫我去网吧，我说不了不了，没带鞋套。但我高考结束之后，我就发现好像所有的规矩都消失了。我这种服从惯了，反而有点迷茫。没有人给我发号施令，我就不知道该做什么，感觉自己像一个那种 AI 助手，只听得懂指令，不然我就服务器繁忙。那段时间你要求我帮忙，就不如要求我帮忙。你跟我说能不能借我200呀？谢谢，就不如你给我转200。我那段时间就不太适应自由的生活，我发现自己可以留长头发，也可以不叠被子。我那天甚至鼓足勇气玩了一晚上手机，没事儿。我都有点崩溃了，我说这还有人管没人管了？啊？没人管我造反了，我要做最叛逆的事儿，我对这个世界大声地说我去网吧。我现在喜欢单口喜剧，就是因为这个地方没有这种事情。我刚入行的时候上了一个资深演员的大师课，他在课上说单口喜剧就是用批判的眼光去解构权威。第2天，就有学员在台上骂他。我觉得这太酷了，我现在开始学会对这种行为说不。高中班主任给我发微信，我没回他。过了一会儿他又发，我觉得老不回他实在不太礼貌，就把他微信删了。高中班主任现在在我这儿已经没有微信了。我觉得我现在已经突破了束缚，除了法律，应该没有什么可以约束我。今天就讲到这儿吧，因为节目组说不能超过7分钟。谢谢大家。谢谢的表演，喜欢谢谢今天表演的观众朋友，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倒计时，最后3秒钟，请锁票。再次谢谢。其实我感觉这个咱们中学的学习经历也不是完全没有帮助，是吧？剃成猕猴桃，最后还是要来到猕猴桃的舞台。都是真情实感哈。这篇非常真情实感。因为我也是这个在河北上学的，还是很多的经历不能说完全一样，但是确实能理解一些吧，是不是？我跟天真姐先拍的，是不是？对，我很喜欢那个谢今天讨论的这个主题。然后一个人的自我的人格的逐步的成长跟实现，其实就是从不听话开始的，或者叫做听谁的话，最后你会回归就是听自己的话。你们现在还在听他说话，说明还在第1层啊，我就在偷着玩手机。所以你在那个环境的时候，你是已经意识到他们是不合理的吗？还是那个时候其实你也是就是在那个集体意识里是被就是没有感知的？我觉得首先行为上还是在服从的，因为我想考北大。对，行为上一直在服从，但是我会不断提醒自己，在意识上提醒自己要抽离出来，不要被那种机械的东西所同化，还是要保留一些自我意识。对。我觉得这个是特别可贵的东西，就是在那样一种的集体性的环境里，你其实一直保存了你自己内心的那个自我的火种。我一直觉得谢是潜力非常大的脱口秀演员，因为随着你的人生经历的不断的阅历的丰富，你对世界的理解的丰富，期待你有更多更精彩的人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
就是总之他讲的这一段我都就是非常有共鸣，就一直听进去的感觉。你们做练习生的时候也是，就是全部要听话，不可以有自由意志。对对对，然后我们在海外，我有一件事情记得特别清楚，就是我们在海外是不让用手机的。对，当然我们不服从，我们就自己去偷偷买了，然后藏起来。然后我们可能就有一个成员被发现了，然后公司的人就去我们宿舍翻，然后把我们所有的手机找出来，然后当着我们的面用锤子全部砸了。听起来好像罗永浩老师的行为啊，这。对，然后我就感觉当时就可能没有这种概念吧，当时就服从了。对，当然现在是不服从的。我看到那个谢谢的这个今天的这个表演，我觉得我一直手上都是汗，我觉得好敢讲哦。我在想说，谢谢应该没吃过亏吧？然后我就说，谢谢整个思考当中，我听到了一些词，就是说，那我这个寸头的头发和我考试到底有什么关系？因为你知道有一些习惯的惯性，它在上个时代管用，但在这个时代不一定管用，而是因为有一些人他在那个位置上，他习惯了那些习惯，所以也要我们去习惯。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值得思考的问题，而且我觉得一个笑着思考的人应该最难被驯服。谢谢。哎呀，很高的评价呀，康林。其实我听完，我就是有一种怎么说呢，我也是一种无力感，就是因为虽然我们看到这些东西，但我们还不得不这样去做。我自己的总结，我总觉得就是面上过得去，就是他有时候也不要求你一定要怎么样，就是说改变你的习惯，说你一辈子都叠这么好的被子，倒也谈不到。就是我让你这么叠，你这么做了，好，你给我面儿，这事儿就这样了啊。所以说这事儿就完全一体两面，你俩说着，就跟他这名字一样。就是谢谢可以是谢谢，也可以是谢谢啊。